今天家里来客人了，这是我和我妹妹两个人准备的这个今天晚上的这个食材，卖一大桌。哦，把麦都支出去了。想法是别。快把鸡带过来。我们一块来，你吃去。我这着急煮熟嘛，都熟了，熟了，都熟了，你给一串做。没熟，没熟。呀，我吃，来拿来。没熟，谁什么熟？我从来没见过这一个现象，几个人哄一个小孩，把我妈还有我姨着急坏了，还有我叔。哎呀，爸，不用，我先擦。好，大家里面。哎呦，你要吃哪里？桂花糕。哎呀，几个了？三块。玫瑰。这个民宿的装修真的很好看，可以看电影的。厨房，然后两间卧室，这有一间大的卧室。看书的地方，在这赶作业呢，快写。Hi guys, I said I want to come welcome to my channel. 今天要去玩很多很多好玩的地方，然后今天跟着我视频带你们去领略一下这个千年古都西安的一个魅力吧。两个带走了。灯笼，我们包了个车去秦岭，出发。我们现在去这个秦始皇兵马俑的，不要开单车丢了，我们发发发发回不去了吧？我最喜欢带小朋友了。到这个鸿门宴的一个博物馆，欢迎你们来到，都是回族人是吧？啊，我都是。那今天参观的呢，叫做项王营啊，是西楚霸王项羽带兵打仗的地方。这里是他的军营啊，在2300年前呢，项羽在这里安营扎寨，目的呢就是为了攻打秦朝，因为当年秦朝的首都在这里啊。当年这里不叫西安，也不叫长安，你们知道叫什么吧？叫什么？叫秦。叫咸阳啊。咸阳。对，咸阳是秦朝的首都，也是汉朝的首都啊。那么我们回头看一下啊，项羽为什么把军营选在这儿呢？因为这里地势比较高，比较险啊，易守难攻。在古代呢，那个时候没有枪和炮啊，只有刀和剑，从来就没有被攻破过啊。那这鸿门宴为什么叫鸿门宴呢？因为这个村就叫鸿门村。哦，鸿门宴是这么来的。对，这个地名根据地名来叫的啊，现在也叫鸿门村，2000多年没有变。它呢也是一块风水宝地啊，你们知道这座山叫什么山吗？骊山。骊山，这里是骊山的头啊。骊山是谁埋的地方？秦始皇。哦，对对。中国的第一个皇帝啊，他当年修了70万人，修了38年才修好的。项羽在24岁的时候，哦，这是项羽。把这个景取起来。霸王举鼎，死亦为鬼勋，至今思项羽不肯。过江东。千古第一才女李清照的词。十二生肖。We have 12 animals in the Chinese zodiac. 这里就是那个鸿门宴的一个大概还原场景。这里好多钱，马林。韩信，可厉害的人了，是古代的人，他们那个。从这可以走不？从这儿。给他是干啥呀？好，你走。你走不？我拿红旗过去。你慢点啊，能走不？我要不我先走。你先过去。慢点。啊！我的绝！才上来，好。然后还行吧。哎呀，然后站在这个中间 ，OK。哇 ，OK， 我现在过来，哎呀，没事了，吓死了。OK， 上岸，加油，很好。
很厉害。要去这边，这个楼梯还是挺好看的。这个不让爬是啥？不让爬啥意思？不是不让你了，往上面爬，我掉下去。哦，从这边过去，在后面这样子。哦，这个真的好好看呀！幸好今天有导游。哇啊！这量大。这里有个特别大的一个兵马俑在这躺着。哇！马上从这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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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从这走。参观路线。走。这就是出土的那个坑哦。哇，这是这里面的土吗？嗯，他不会把那个土也藏了吗？它到底是什么呢？经过我们考古学家进一步的探测和研究。哦，你看这些，没事。等一下，我们从那边上去。再一次配一张，然后从那儿上去。好，我们现在领取 3D 眼镜，谢谢。然后上这个，等一下再戴，不然的话晕的很。嗯。等一下，我帮你。啊，这个有点滑，慢点啊。先把眼镜摘下来，摘下来。马依依，把眼镜摘下，不然等一下等你那个啥摔倒了。我们刚从那边上来的。要做是吧？我们戴好 3D 眼镜了，然后现在就要体验这个，就是感觉这种 feel。来，马依依打个招呼，嗨。嗯 ，OK。来参观梦回大秦穿越体验，为了不影响您和他人的参观效果，拍照的时候请关掉闪光灯。请保管好随身物品，出入掉落请在下车后联系工作人员。银辉绕眼店全程禁止下车，谢谢您的配合，祝您参观愉快。 OK， 我们要开始了，马上了，斯皮莱这还有人，是人是鬼？何人如此大胆，敢擅闯皇陵？好漂亮呀，玄武、朱雀、白泽、白虎、青丘九尾狐、青龙。来者何人？你们的魂魄已被我吸走，再不离开，将和那些工匠一样的下场。顺着我命令，杀！兵马俑，今天都是兵马俑。这些兵俑生前骁勇善战，如今依然用自己的忠诚和信仰守护着这千古一帝的地下皇陵。黄沙百战穿金甲，将士归来震乾坤。秦国第一猛将蒙恬带领他的部队神勇归来。大将蒙恬保卫秦始皇的陵寝不受外界侵扰，保证秦始皇的地下河山千秋万代永续流传。公元前231年，秦始皇认为时机已经成熟，决定实施灭六国的计划。众将士开启灭六国之战。灭六国了。公元前231年。秦军大破韩军，占领韩国全境，韩国灭亡。秦将王翦大败赵军，赵国灭亡，燕国灭亡。公元前225年，楚国灭亡。此时，六国仅剩一国的齐国投降。公元前221年，秦王政历时10载，扫六合，并天下，完成了中华历史上第一次大一统。从此之后，四夷扫平，六国朝贺，唯有大秦。
皇帝移驾后宫，众妃接驾。秦始皇生前醉心于统一后的荣华富贵，死后也要继续在这地下世界里续享权威与繁华。他精通音律，爱好音乐。哇！前方检测到有毒气，请佩戴眼镜，请佩戴眼镜。戴好眼镜。音呢？不愧是大秦皇帝的孙子，太震撼了！没想到兵马俑在定工作，依旧齐心操练，严阵以待，时刻准备着以防人入侵查。这个应该就是秦国最引以为傲的战车军马了，真是百闻不如一见呐！货币、文字、度量衡也统一了，好厉害呀！现在的这个撕扯刀其实就是模仿秦朝的这个。这个是秦始皇的这个帝陵博物馆，好多人呀，马少了，真的太多人了。Hi guys, assalamu alaikum, welcome to my channel. 我们现在要去那个兵马俑里面，马少了，真的太多的人。然后尤其现在是中国春节的一个假期，给你们看有多少人，马少了，太多太多的人在这里面。这个真的跟春运一样，哎呦，真的太多人了。秦始皇兵马俑博物馆，全部都是人。我先走，我先走，我先，好走，快点走。骑摩托的，中国人真的好多呀，中国人太多了。我们刚刚进来了，马少了，太多人，我们进排队了将近一个小时，然后进来，真的人太多了。然后天气又这么冷，然后进来的人那么多，因为我没有带身份证，只能就是拍的队比较长多一点，还要再走一段路，还有这么多的人。找的导游，然后带我们进去。六个大人，多大个孩子？六个大人，两个孩子。孩子多大？一个八岁，一个两三。就是给了一个这个。我也不知道干啥的，应该是什么防止走丢了吧？每个人脖子要挂一个这。OK， 我们戴好耳机，准备出发，跟着导游一起冲啊！放大一点。冲啊，战士们，冲啊！好多人，好多人。我们从这出去吗？对，鸿门宴的一个介绍，这里有个博物馆的一个介绍，看一下。这是一个历史介绍。攻打咸阳，从这边乘胜邯郸白马一直到邯郸，这里攻打到了这个咸阳骊山阿房宫蓝田，这个渭水之战，函谷关。刘邦的一个介绍。这是一些人的介绍：项伯、范增、项庄、张良、樊哙、萧何、韩信。盟友决裂。看刘邦在那里喝完这个酒，然后把这酒碗摔在这里。然后这个是击鼓的。拿着这个。楚河汉界的由来，楚河汉界，汉界楚河在那里。好，求男的给你这个哥哥给啊。击鼓。我们看完鸿门宴了，然后现在准备要出发去另一个景点，梦回大秦。我们现在要去一个就是兵马俑的一个坑地。我刚刚从这个秦始皇的这个兵马俑这个底下的这个地宫中走出来，马上了，真的，我那名人的老祖宗十三岁登基，然后一直就是征战，一直打仗，然后就统一了六国，实现了中国的一个统一，太厉害了，特别优秀。中国如果就是没有他的一个统一的话，那可能就是要落后好多年。
但是正是因为有了它的统一，然后就让中国这个经有了上下五千多年的一个历史，特别厉害。那我现在我们接下来就要去另一个那个景点了，跟着我一起去吧。名创的挖井，但是当井挖到五米深的地方，并没有如愿挖出地下水来，而是挖出了一尊尊制作精美的永恒和残片。村民立刻上报国家，经过考古站，专家一年多的挖掘和修复，一座规模庞大的军阵就呈现在了世人面前。这便是举世闻名的秦兵马俑阵。那秦始皇他是我国封建王朝上的第一位皇帝，他的陵墓中究竟蕴藏了多少秘密？经过千百年，有没有被盗墓贼成功盗取呢？接下来大家跟着我们一起穿过一座木桥，去一探究竟。白起特别优秀的战神将军，一生从来没有打过这个败仗。握手，你好。哦，这树端着嘞。这就是应该人家他们家的那个祠堂吧，然后就是上面列的就是秦国的一些大王。我妈上了。是当时秦始皇的一些陪葬品，这仅仅只是挖出了一点点，我不知道这是不是真的。看一下，金银珠宝、手串、手链，还有一些器皿，墙上的一些这个壁画，很多。这个是秦始皇的那个棺材，后面的一些大臣，然后再给他披麻戴孝的护他。咸阳，中国的那个就是秦朝的这个王都在那里。还是达官贵人，遇见帝王驾崩的宋丧队伍，要是不行跪拜，是要被当场处以其刑的。整个宋丧队伍总长十余里，立于就是咸阳宫，开往骊山脚下。当时还在修建、尚未完工的秦始皇陵，沿途百余里，浩浩荡荡，可谓是十分的壮观。所被挖出的拱门器含有剧毒，具有防腐和防盗的作用，而经过勘测呢，秦始皇陵中也大量用水银做防御机关，其分布呈现东南多、西北少。那是与我国的河流海洋分布相吻合。这是一号坑。好绝望呀！不要着急。吊一下，感受一下这个土，然后感受一下前面的兵马俑，看一下街霸大七星之一的兵马俑。这是妈妈。是二号坑，二号这个秦兵马俑的这个坑墓，然后在这边，它这里面没有兵马俑，但是这里面有这些一些出土的一些文物，是吧？四号坑烂尾的工程，到这个秦始皇的一个博物馆，后面一个博物馆，哎，这些东西的一个30块钱那种金币，这是老虎，对，这一个多钱？30一个，这都是31个的是吧？31个，一盒是秦兵马，4个是100。秦始皇统一6国前，各诸侯的长度和单位、重量单位、体积单位都不统一，然后商鞅变法了之后，全国就统一了这个度量衡。这里还有画册，哦，这里还有视频讲解，这个是真的吗？这是一个软件，这本书可以把文物投屏到 iPad 里面看。啊，哦，这样子啊。哦，厉害。这。同代文。厉害厉害！还有这里的，来这里感受一下，好多这个俑，皇帝，多好贵呀、啊！这个300多，这一套是720，三件套。这是这个西安的这个地图，特别像这个兵马俑，太像了。这里的文创好多呀，
没有导游根本不行呀。哦，转出来了。OK， 这个是下一个坑。好像来过这里。来过。好像来过。鞍马骑兵俑。参观结束，现在去找导游。妈妈抱不动了。妈妈，你妈妈真快了，撞死了。我们参观结束了，然后吃着麦芽糖，太饿了，又累又饿的，好吃，补充一下能量，太饿了。回家，回家，回家，回家。出口回家，从兵马俑里面出来之后，有一条美食街，不是好来里的哦。biang biang面，这就是经典，这就是 biang biang面，这就是西安著名的 biang biang面。北京糖葫芦，哇，漂亮，好漂亮，好漂亮的夜市。最后我们要启程。回我们的那个车上，哇，这里大巴车好多呀，全部都是旅游团。我们的车到了，快点快点！哎呀，冻死了！啊，外面冷。那起来，妈妈给。OK， 我们现在坐上车了，然后要回西安，太累了，马上。又冻又累的。哎呀，受不了了！太冻了。出来玩一定要找一个就是淡季的时候再来玩啊，拿着玩吧，拿着玩。这次旺季的时候直接就是人挤人，把我直接架起来，架在中间。哦，太累了，又累又饿的。可摸。Hi， 斯拉马雷公，我们现在要去另一个地方，叫西安千古情。Hello， 非常棒的一次演出，然后我们现在要去看，不错。好漂亮哦，就是那种特别特别闪的这种灯光，景还是不错的。不是，就在这儿，这后面那楼也不错。西安千古情。耶，真的好漂亮哦！这里的灯光就是那种，全部都是灯笼做出的这样。谁都受不了。哇，这个盘子好漂亮，550，好漂亮的碗呀！这一个碗28块钱，看一下。然后这边的一些好多景，因为它就是这些东西基本上都是有那个国外进出口的，很漂亮。我去买个。好漂亮的街道啊！来，我来呀！哇，好漂亮，前面好漂亮。之路，我一会儿我拿个小旗儿，梆梆梆。有个卖梆梆面的，梆梆面，梆梆面。鬼屋啊，妈傻了，有点害怕。哇，这个灯光真的太漂亮了，就像那种时光灯一样。耶、yeah, ，真的，这里真的太漂亮了，这个灯光真的很好看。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看那里，好漂亮，大唐盛世，怪物力量啊，就是咱俩啊，我是吓死了个没心，太好，哎呀，一行就前面我一发，然后我还没看见啊，就看见了吗？太好了，不会是这还？来，我来了。阿姨，阿姨，快！耶，这姑姑爷爷，耶！阿姨，快！西安，我们往这个电影院里走的，那现在就是大剧院，我们进来了。好多人呀，我们现在要过去看那个剧场，西安的千古情大剧院。我们进来了，进来了，进来了。哎呀妈哟，
黑洋洋的一片一大片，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人。这么多的人呀，我的妈妈呀，我的妈呀，这么多人。气势恢宏的大型歌舞《西安千古情》。就是中国的一个半部历史，那就把我感动的就有点哭了的那种。啊，我觉得就是银山了，有机会的话一定要来西安，一定要就是感受一下这一座千年古都的一种魅力。真的很喜欢，好，感觉到很棒。加油，中国！啊，我们现在要去大唐不夜城西安。这对是啊，在西宁那个，我看啥是都这边。西安真漂亮。我们现在到这个大唐不夜城，特别漂亮。现在是晚上的11:30，哎呦妈小了，真的太，今天走了一天的，我们今天走了好几个景点，太累了，累死了，那累死了，然后我们吃饱喝足了之后，然后再又来逛这个大唐不夜城，啊，太大的精力了，我都感到我都吃不消了。千年古都常来西安，欢迎你来西安，好漂亮的城市呀。我今年第一次回来西安之后，第一次来这个不夜城。春晚的峰会它设在了这个西安，所以就是西安它也很火的，很厉害。在马路那边了，那就过去走东北。在路了，再走的。行。OK， 今天的，哎呀，今天真的是人挤人呀，真的太多人了。马上了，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的人，就是把我架起来，我架在这个中间，然后把我架起来这样子去走。啊，现在的话就是准备回家，因为就是有亲戚他们明天要去咸阳机场，所以就是要在这附近，然后给他们找那个酒店住。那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然后期待我能够把这个视频剪辑出来。那以上啦，我们下期视频内容再见了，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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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